树仔骹留翕相机，乌遐烧塔定定厝顶徛，后壁饭仔树阵阵青芳味。哪一位智母仔留校长兼讲钟，圆圆窗仔是大大目睭。据踮树仔骹，淡薄仔气质，淡薄仔心色。校友会馆这间河样式建筑物，经过日本时代，基盘顶响声，听过幼稚园唱生日快乐，好歹天，风吹雨淋92冬。龙泉路困垮时，家己刷起一角，伊点点仔等待，等校友倒转来，一夜一庄保护员。半圆形通风口，留着宜兰教雨水的开口，变做一台甲时光留落来，留翕相机。秘伫树苑的眉角，微微仔翕，一届搁一届，青春的一张相片。